台股的部分来关心，今天开盘虽然一度大涨了将近百点，不过随后是由红翻黑，一度跌升超过了200点，收盘来到了18169点，失守18200点整数的关卡。盘面上呢，电子族群跌得最凶了，只有金融业还有百货业呢是比较强的。而受到疫情的影响呢，防疫族群也表现得非常的好。来看到是呢，日前才公布新冠口服药解盲通过的国鼎呢，在今天收在284.5元，大涨了30%。新冠病毒口服药解盲成功，让国鼎股东邱海海7号再度大涨，一度逼近高端的400元障碍，收盘来到284.5元，涨幅34.06%。但国鼎势如破竹，就有股民发现背后的股东也大有来头。翻开国鼎大股东名单一看，持股最多的赫然是前国会政党联盟党主席戊觉妙天，连他的儿子黄国伦都有将近2%的持股，父子手上就有至少17亿的国鼎股票。其他还有英业达集团会长叶国一，以及也有持股的前立法院长王金平等等。大家发现说，哇，怎么都是这么有利人士在投资这只股票，所以会不会也是因为这样？大家也认为它未来的前景是相当好的，可能还是要小心一下后面回档的压力。那另外一个，到底实质基本面未来获利的贡献是怎么样？受到疫情影响，防疫股风风火火，毛宝涨停，美德一大涨将近6%，高端也小涨1元。不过大盘就没有受惠，开盘一度大涨，随后全指股跑步带杀声，台积电大跌将近2%，光电、零组件类股跌幅都超过2%，只有金融、百货类股一枝独秀，中场收在18169.76点，大跌198点。市场的资金还没有完全的撤离啦，所以下个礼拜再观察看看非农就业数字。大家也担心说，现在只要公布一个数字，就突然出现很大的股市的变化。台股站上18000，起伏不断。虽然关关难过关关过，股民还是得居高思维。华视新闻总黄仁霖台报道。